江郭氏往生记。清末民初，在江苏江宁的临阁村，有一江氏大户人家。那一年，江家娶儿媳，那是远近闻名、贤淑漂亮的女子，10里8乡的人都来凑热闹。不久，儿媳江郭氏为江家生下一个小公子。在小公子刚刚会走路时，江家举家迁到了湖北。江郭氏的夫君任吴公是一位有名的奉公守法的官吏，常年居官在外。儿子江吴农一直辅佐帮助在父亲身边。江家里里外外大大小小的事就都落在了江郭氏身上。从小就敬奉观世音菩萨，经常持诵般若心经的江郭氏，为人宽厚恭俭，孝敬老人，相夫教子，颇有古时贤妇风范。虽贵为尊夫人，但她平日不依华服，不识珍修。虽家中不乏丫鬟仆人，但她凡事喜躬亲操作，不假手旁人。1911年秋，遭逢事变，家产荡然，全家只好迁居。初居武林，后至上海，又迁苏州，颠沛流离，备受艰苦。对这些变故，江郭氏处之泰然。她对已经退休在家的丈夫说：“诸皆受苦，万法都空，有盛必衰，有生必死，此自然之理。不明此理，妄生哀乐，那就更加苦了。”移居上海后不久，丈夫离世，江郭氏开始持长斋，礼佛诵经更加虔诚。她日诵心经7卷，弥陀圣号5000。她念诵佛号时，如果遇到别的事打岔，就从头再念，从不肯含糊放过。1921年夏，老夫人开始不思饮食，并以浊世无常晓谕家人。6月初2晚上，老夫人家夫坐于床上，闭目合掌，对儿子说：“当我去世时，就照这样子，你看好吗？”此后每天只饮米汁半碗，并让儿子念弥陀经。儿子与家人轮流侍坐念佛，老夫人甚喜。江郭氏60岁时曾患耳疾重听，现在忽然听觉灵敏，家人和居士们在隔壁房间轻声念佛，他都听得清清楚楚。他请家人转告助念的居士说：“天气暑热，可请少些，时候还早，我到5刻才去呢。”6月15日12点10分，老夫人让人把她扶起坐定，自己把衣服整理好，面向西方，双手合掌，仰望空中，凝眸而笑，勃然往生，逝寿82。江郭氏往生后，身体柔软，头顶温热。第2天入殓时，面色红润丰满，就好像50多岁的人。临终无碍，最好能预先知道什么时候往生，提前就做好往生的准备，然后谢绝外缘，一心求生净土，
并且身体没有病苦恶难，内心没有贪恋迷惑，诸根愉悦，正念分明。